嘿，大家好，我是笑话哥。对呀，我们是笑话团体。今天又来到了我们久违一秀的笑话时间啊！好，那今天就是我说一个吧。它的这个笑话名叫送分题。一天，小明兴中跟妈妈说：“为什么考了0分？”小明的妈妈怒气冲冲说：“你怎么考0分？问你呀！”可是小明却说：“老师说这一些都是送分题，所以我一题都没有写啊，因为老师说这是送分题。”哈哈哈，真是太好笑啦！故事结束。你别笑。还是从前